36岁的周先生喉咙痒、咳嗽咳不停，没想到竟然颈动脉剥离，还引发脑中风。想使全力的把内部的痰咳出来，有点从鬼门关走一遭的感觉。因为那时候病发的时候，我人是意识都还蛮清楚的，只自己感觉到单侧无力的那种恐慌。像周先生就是属于颈动脉剥离的年轻型脑中风。颈动脉剥离是因为动脉管壁产生裂缝，血液钻入后剥离，然后血栓阻塞脑部血管，或是动脉狭窄导致血流不足，最后造成脑中风。那这是可以来拉血栓的。对于年轻人，脑中风动脉剥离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，大概占60%。这个取栓器去那些已经跑到脑子里面的那些血栓，我们把它取下来。所以事实上，周先生大概第2天就开始走路了。如果发生剧烈头痛、突然晕眩、身体或颈部单侧疼痛，要尽快就医，以免错过黄金治疗期。大爱新闻黄彩喜、张略佳，台北报。